难怀瑾、心术不正的人身上有这四个特征，趁早断绝来往。人生如逆旅，我亦是行人，点个订阅，带你来一场走心的国学之旅，每天为你带来一些不一样的国学文化。世事难料，人心难测，正如增广贤文所说，人情似纸张张薄，世事如棋局局心，画虎画皮难画骨，知人知面不知心。这句俗语也告诉我们一个道理，人和人之间的关系非常脆弱，世事无常，就像棋局一样，每一局都是崭新的。世间最难看透的就是人心，了解一个人再多，你也不知道他心里在想什么。不过路遥知马力，日久见人心，人到中年也该知道哪些人适合来往，而哪些人不值得联系了。一，爱接人短。俗话说，君子不避人之美，不言人之恶，在大庭广众之下将别人的隐私公之于众，是一种令人厌恶的行为。有一些朋友，你对他推心置腹，倾诉所有，当面他给你安慰，耐心开解，等你离开以后，他就会四处宣扬，添油加醋议论，幸灾乐祸嘲笑，把你的私事丑事家事当成茶余饭后的笑料，给你带来麻烦，让你失去颜面，这样的人心的不好，没必要结交。还记得震惊全国的马加爵事件，马加爵和同学邵某在一次玩牌的过程中发生了纠纷，邵某怀疑马加爵打牌作弊，马加爵否认，邵某一时情急脱口而出，没想到你连玩牌都这么假，你做人也太差了，难怪某某过生日都不请你。这句接人短的话对自尊心极强又自卑的马加爵造成了毁灭性的打击。马加爵一直把邵某当作知心好友，邵某当众说这件事，可以说点燃了马加爵全部的怒火，让他深深感受到了自己做人的失败，怨念让他走上了犯罪的道路，结果凶残地杀害了对方。推己及人，不管是隐私还是丑事，不弄得人尽皆知，是做人必要的修养。格言联璧里有一句话这样说，静坐常念己过，闲谈莫论人非。静坐时应该多想想自己的过错，与人闲聊的时候不要谈论别人的是非，不该说的话不说，该说的话慎重说。我们每个人都应该管好自己的嘴，不要揭露别人的隐私，毕竟每个人都有自己不想被别人知道的隐私，如果被外人知道，给人带来的伤害是非常大的。管不住嘴的人处处树敌，人生之路只会越走越堵。二，不能吃亏，爱占便宜。生活中总有一些人与朋友相处不能吃亏，总是想方设法占人便宜，蹭吃蹭喝，舍不得花钱，找你办事，从不会请客。喜欢占便宜的人往往比较自私，他们会把自己的利益看得很重，这样的人往往也是不会去吃亏的，因为他们觉得自己是弱势群体，所以总爱跟人斤斤计较，你若是帮了他们，那是天经地义，而你若是拒绝帮助他们，那么他们便会跟你计较个没完。在他们看来，自己能找你帮忙就是看得起你了，你若是还不知趣，那就是你的人品不行了。其实我们身边有很多类似的人，他们总是占便宜没够，总爱用冷嘲热讽的口气跟你讲话，和这种人相处久了之后，你会发现你除了累也别无其他感觉。这种爱占便宜的人，不管是找你借钱还是借物，都不会还给你，若是你找他去要，往往就会碰一鼻子灰。说实话，这种人不管对谁而言都是没有任何价值和意义的，远离才是对自己最大的保护。利用你们的友情捞好处，这样的人心眼多，心不正，能不来往就别来往，能不相处就别相处。三，善妒爱彼，制造是非。不可否认的是，只要有人存在的地方就会有嫉妒出现，嫉妒是人类一种很正常的情绪，就像喜欢、爱、讨厌、恨等情绪一样，但人和人的嫉妒也是不同的，区别在于有些人的嫉妒会转变成恨意，变成对他人的伤害，
会让这个人失去理智，暴露人性阴暗的一面。也有一些人的嫉妒会转变为动力，变成向前的努力的驱动力，将嫉妒的人当成自己的榜样或赶超的目标。嫉妒的心态不同，所带来的结果也是远远不同的。前者往往是心眼坏的，见不得你好的人，只要你过得好，他们就分外眼红，恨不得亲手破坏你的生活。现实中，有的朋友希望你过得好，但并不希望你过得比他好，见你比他成功就不甘心，看你比他有钱就不舒服，无论做什么都要和你比，比得过就和你要好，比不过就制造是非，这样的人争强好胜，和他在一起迟早会遭殃。嫉妒你的人有哪些常见表现？第一，在群体的社交中故意针对你，比如当众拆台，习惯跟你对着干，当众指责你，贬低你，习惯调动他人的情绪，联合起来圈子里的人一起孤立你，戳你的痛处，将快乐建立在你的痛苦之上。第二，习惯跟你比较，每次跟你聊天时，除了表现优越感，就是跟你比较，在他超过你的领域，他优越感十足，他不如你的地方，就瞬间沉默，态度冷漠，主动结束你们的聊天，在任何领域，他都要跟你比较一番。心理学上讲，一个人越是缺少什么，就越渴望什么，而越是渴望什么，他就越会向外界表现什么。第三，人前一套，背后一套，面对你的时候，跟你正常社交，有说有笑，在背后你看不到的地方，他就开始各种贬低你，诋毁你的声誉，恨不得让圈子里所有的人都知道你某些不好的经历，或者无中生有一些虚造的事情。最后，意识到追不上你的生活节奏，他就会远离你，比如跟你从小一起长大的朋友，当你们之间的差距越来越大，他过得越来越不如你，那么他对你的态度就从开始时的比较、攀比变得冷漠，直到最后你们再也没有任何交集。还有一些嫉妒是极端的、偏激的，伤害圈子里比他过得好的人。四，表里不一，虚情假意。有些人当面对你友好，背地把你算计，表面对你热情，转身冷漠无情，和你相处别有用心，与你来往怀着目的，这样的人虚情假意，对你没有半分真心，一定要注意。一个人是否诚心诚意，其实我们完全可以感觉出来，比如说我们只需要听电话另一端的声音语气是否热情，是否积极回应，我们便可知对方的意念是否真诚。还有总是以嗯、哦、呵呵来回复消息的人，往往意念不够真诚。识人术书籍兵谏中说，方有对谈神乎他往的人属于虚情假意，也就是说，你正在跟他人进行交谈时，他人却忽然把目光和思路转向其他地方去了，足见这种人毫无诚意。与人交往，真诚是第一位的，因为这关系着态度是否端正。古人云，心者貌之根，审心而善恶自现，也就是说，心地是相貌的根本，审查一个人的内心，就可以了解他的善恶之性。所以说，判断善恶标准，不要只看对方做了什么，更应该看对方做事的动机。若动机单纯，则是心正，属于善举；若是动机不单纯，则心术不正，属于恶举。心不正，则做出来的事情也好不到哪里去。正如佛家所讲，一念之善，吉神随之；一念之恶，厉鬼随之。比如说，神正则人正，神邪则人奸。大家都言笑正欢的时候，某人却在一旁默然冷笑，足见这种人冷峻寡情，城府深沉，居心险恶，不可与之深交。在古代，有一个财主，家里来了客人，他设宴款待客人，吃饭的时候，财主放了一个屁，一个虚伪的人说，啊，哪里来了一股香味？旁边的秀才说，如果屁不臭了，就是病入膏肓了。又一个虚伪的人说，不对，好像很臭了。接着好几个虚伪的人说，好臭，比狗屁还臭。如此阿谀奉承，
还真的是高手中的高手。他们喜欢说圆滑的话，虚伪的人其实是聪明人，智商情商都低，在人多嘴杂的时候，或者别人闹矛盾的时候，他喜欢当和事佬，说一些圆滑的话让大家都开心。你和他商量事情的时候，他多半会说你说了算，我没有意见。他把自己真实的观点掩藏起来，让你觉得他是一个非常靠谱的人。他们喜欢当马后炮，如果你真的遇到了大麻烦，虚伪的人就会说我早就说过这样做是行不通的，你又不听我的。其实他之前什么都没有说，他只是在推卸责任，害怕惹麻烦，哪怕和他有关的事情他也会推脱得一干二净。他们喜欢说模棱两可的话，虚伪的人从来不会给别人一个准信，他的话你可以理解是对的，也可以理解是错的。比方说你是某个企业的总经理，决定在星期五开职工会，虚伪的人就会说我觉得还行，他表面上是支持你，其实已经想好了退路，万一你否定了这个决定，他就可以说我说了还行，但是没有考虑到其他的因素，行与不行他都说得头头是道。身边的朋友很多，谁品行端正看得出来，谁心术不正用心观察。心术不正的人圆滑精明，不会轻易露出本性，他们藏在你身边骗取你的信任。如果你一时分不清，就看看他们有没有以上这四个特征，如果有其中一个，必须划清界限，早点断绝，别联系，果断丢弃，别再谢。以上就是今天的全部分享，如果你也喜欢本期内容，欢迎持续关注点赞订阅。